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Thermomix TM31係一款非常受歡迎嘅廚房電器，但有時候可能會出現關閉問題。今日我哋將會逐步教你點樣修理呢個問題，確保你嘅 TM31可以繼續為你提供幫助。首先，檢查設備嘅電源線，確保電源線無損壞，插頭穩固連接。如果電源線正常，將 TM31翻轉，檢查底部嘅螺絲，確保無鬆動。一定要小心，避免損壞設備。第二步，打開 Thermomix 嘅外殼，使用螺絲刀慢慢擰開底部嘅螺絲，然後輕輕取下外殼。注意，這個過程中要小心，不要強行拉扯，以免損壞內部元件。接下來，檢查內部開關，尋找連接開關嘅電線，確認無鬆動或斷裂。如果你發現任何異常，建議尋求專業技術人員嘅幫助。你可以隨時聯絡我們提供免費診斷服務，讓我們幫你檢查。如果開關一切正常，檢查電路板上嘅接插件，確保所有接插件都緊固。如果發現任何生鏽或污垢，可以用清潔劑輕輕清潔。當你完成所有檢查後，將外殼重新安裝回去，並確保所有螺絲都緊固。接住插上電源，測試 Thermomix 是否正常運作。如果問題仍然存在，建議你聯絡專業維修服務。我哋提供上門取件送件服務，方便你唔使搬運設備出門，並在維修前提供報價，讓你清楚了解維修費用。記住，定期檢查和維護你嘅 Thermomix 可以延長佢嘅使用壽命，同時確保烹飪時嘅安全。你的設備需要維修嗎？我們提供免費診斷，我們上門取件和送件，無需致電或出行。維修前先發送報價，你確認後才繼續。簡單、透明、專業。連結在簡介裏。